今天我们来做一个断甲大户，好几个指头都有不同程度侧劈断裂，我们给它不剪支架，好好修复一下。前置处理做好以后，本甲上一层平衡液，快速挥发的一瞬间可以带走甲面水分油脂，平衡 pH 值，创造一个稳定的环境。然后整甲涂底胶。 底胶的范围一定是铺的最靠边的，后续每一层胶都不能超出底胶范围。断裂本甲一起涂底胶。需要修复的支架这一步用纤维胶，给你们看看质地，纤维密度很高。取纤维胶铺在断裂的地方，操作手法看视频。 尽量把纤维胶铺得靠边边一点。支架有缺口，也可以用纤维胶进行修补。前2期发过教程。不需要修复的支架可以直接建构找平。 用的新品样品都用建构，我们试好了再出。可以看看流速，冬天流速也不会稠，流平效果极好。再来看个指头。 纤维修复硬度很高，不过还是需要建构找平哦。安全感满满。视频还有时间，那就贴个平底钻吧。81号爆闪铂金胶打底。 阴和弹力粘钻胶用好了，贴平底钻也好使。平底不掉钻方法，1铺胶多一点，2钻轻轻放上去，不能使劲压。钻于甲面要有足够的胶才有抓力。只要不照灯就可以来回调整位置，非常适合实操顾客。钻不用贴太多，竖向摆放显支架窄。 包钻可以用底胶，选用一款粘性好一点的底胶，边边角角都要半埋包裹到位。最后避开钻封层就好了，完全保留钻的切割面。欣赏成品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